切阿鼻业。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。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恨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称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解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。为证乃至难可测，近离看行见不难。水中作业真廉得，常独行，常独步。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者身长皮里合，道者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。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欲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。把火烧天图自彼，我闻恰似饮甘露。消融遁入不思议，观恶言是功德。实者诚无善知识，不因善办起厌亲。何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亦通，说亦通。定慧严明不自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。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猴无畏缩。百兽闻之皆恼裂，将相奔波失却微。天龙即听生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。寻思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。了知生死不相干，行亦禅，坐亦禅。以莫动静体安然，纵欲风刀常谈谈。假饶毒药也咸咸，我师得见燃灯佛。多劫曾为人辱仙，几回生
几回死？生死悠悠无定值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寥不痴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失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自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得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溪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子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幻象森罗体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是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纯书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业。三奇解，一切数据非数据。以五灵觉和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碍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
者不得，不可得中直某得。莫实说，多识莫。大师门开无庸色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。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公子，立中子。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迦摄手传灯。28代西天记。把东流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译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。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。一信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除尽光实现。心法双旺尽即真。结末法24。众生福报难调制。气盛眼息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。恨不灭除令瓦碎。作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厌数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三坛林无杂树。欲觅深沉狮子住。尽尽林间独自游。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蒙随后。3岁便能大消猴。若是也甘主法王。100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莫人请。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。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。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智者龙女顿成佛。非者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。一腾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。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皆须行。6年狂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节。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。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矮。空前纸上生死劫。直指为业往施功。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却业障本来空。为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。并益医王真得菜。在意行禅知见力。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生。
早时成佛已经在，狮子吼无畏缩。真戳懵懂顽皮打，只知犯众障菩提。不见如来开密解，有二比丘换银纱。玻璃银光真最洁，维摩大士顿除疑。犹如鹤日消霜邪，不思议解脱力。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。万两黄金亦消得，魂骨翠身为足丑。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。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结此如玉珠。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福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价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五经为君解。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眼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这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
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入侵诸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南辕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尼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简文清，命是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，祈求三朝大事，无灾无难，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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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以上诵经或写学习